当当当当，下课喽，大家都出去玩了。大家开心地玩在一起，只有小美都没有人和她玩在一起。我也好想和大家一起玩。小美很孤单，她没有朋友，她想大声地向大家说：“我不会传染给你们。”可是大家还是不敢靠近她。我没有生病，大家都不和我玩。一天早晨，护士阿姨正在介绍传染病 HIV， 同学们都盯着小美，因为大家听说小美得了这种病。护士阿姨说，感染 HIV 后不一定会出现病症，因为病毒潜伏期可长达10年甚至更久。感染 HIV 的人不一定会得艾滋病，不过得艾滋病的人必定带有 HIV 病毒。HIV 即是人类免疫缺乏病毒，它的来源有可能是非洲的猿猴哦。HIV 在我的身体里不是病哦。HIV 进入人体会破坏免疫系统，使病患的身体抵抗力降低，让原本不会造成生病的病菌变得有机会感染人类，严重时会导致死亡。这就是后天免疫缺乏症候群，也称为艾滋病 AIDS。传染途径：1. 母子垂直感染。感染 HIV 病毒的母亲会在怀孕、生产或喂母乳的时候把病毒传染给小宝宝。2. 血液传染。1. 输进或接触被艾滋病毒污染的血液。2. 与感染艾滋病毒的人共用注射针头、针筒或稀释液。3. 性行为感染。不安全的性行为会让自己暴露在感染 HIV 的高风险里。4. 接受艾滋病毒感染者之器官移植。除了以上的传染途径， HIV 还有一个很可怕的地方，就是它的潜伏期长达10到15年，所以大家要好好的保护自己哦。嘿嘿嘿，你找不到我，哈哈，抽血也找不到我。来呀来呀，来找我呀！我最厉害的就是和人类玩躲猫猫。预防 HIV 的方法：1. 安全性行为。2. 不要共用注射针头、针筒或稀释液。3. 性病患者请尽速就医，并检验艾滋病毒。4. 怀孕时要接受艾滋病筛检。哇，了解 HIV 后，我们都知道 HIV 不可怕，只要不要有体液和血液的接触。HIV 的病人和平常人都一样，而且我们可以和小美玩咯。我们可以聊天，我们可以拥抱，我们可以一起吃饭，我们可以一起游泳。